来乡亲啊，继续来到屏东的小琉球，这个风雨原来真惊人，这海涌线真悬，洋洋要甲驶离爆发的车辆陷落海。啊，民众厝内底阳台，迄规个锁啊，互风吹吹动，铁皮厝顶的棚仔架嘛摇摇撼撼，用要坠落。停伫路边的机车是外国起拖，倒规片。 民众赛车经过爆花边，雄雄骑甲真大声，因为海涌激烈足悬，冲过爆花，直接掀起来车路。民众厝内的路架用来固定物件的锁啊，嘛挡袂过风台动去，用铁片搭起来的路架，互锁啊掀甲直直叫，居民赶紧出来整理。在小琉球通风暴雨，那个机车都被吹倒了。 三岛市法规，小琉球是风头边，头风大雨上袂煞，居民行出门，机车互掀甲动到晒坏，厝顶的棚架也互掀一个落落的涂骹。伫街路顶是看甲真清楚，电话条仔顶的电线和边仔人行道的树仔是海甲真大个，车路顶拢是叶仔，交通水也倒伫涂骹。 海岸边拢是水流茶，当今的树仔甲一堆落叶。 海面上的风影风夹甲足悬，一波接一波，一直升起来。三岛节为领，互小琉球的居民印象真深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